是会遭受影响的，因为警察跟饭店关系是紧密的。好，第一个是不能说了，第二个是，那我还能说什么？因为很多事情的描述，这个描述，比如说饭店的人来啊，比如说住房的人叫东阳，结果来了一个，我就戴了个墨镜，然后证件拿出去，就我不想让别人知道我是谁，还所以有胡子，我再戴一个假胡子，戴个帽子，就装扮成别人不知道我。饭店从业人员该不该把这个讯息告诉警察？因为饭店从业人员不会问我说：“你今天干嘛穿这样子？”对不对？但如果他跟警察讲这个描述的时候，警察讲说：“哦，这个掩人耳目，一定有问题。”然后呢，东阳那天真的有来，一定有问题。但也因为是这样子，所以其实也发生到一个问题。或许这个饭店业者想说，这个装扮的人到底是不是东阳？不知道哦。所以这一连串在蒋燕饭店所描述的故事背景，先有这个前提的，也就是说，东野去找到一个警察去问，也问不出个所以然来的饭店，但饭店这个角色似乎又扮演起侦探。为什么？如果警察为了这个案件一直要在饭店里头来来回回的时候，其他客人会担心，这饭店是发生谋杀案，这饭店是不是有什么不吉利的事情？我赶快退房，饭店会有影响，所以饭店业者要赶快想办法把这个事情解决。谁是侦探？他就跟我们过去在读推理小说去找凶手，跟着侦探去找凶手这个逻辑就开始打破了。我开始去想说，谁怎么当侦探，他怎么去办案子？因为这个饭店业者，这个服务柜台不能说，我现在是当侦探角色，麻烦你接受一下我的询问。他要不着痕迹的去探究，但怎么探究呢？你当在饭店工作，也不是那种纯粹就是那边他要鞠躬帮你整理房间而已，不是那么简单的事情。他就可以从他过去的工作经验当中去得到一些蛛丝马迹，这就有趣了。这跑出职业的特殊性。我举个职业的特殊性啊，就是身为编辑，我进到书店的时候拿一本书起来，我大概就知道他用什么纸，然后大概知道他一本书的制作成本是多少钱。这是我工作技能之一。那我不知道图书馆的从业人员的技能是什么啊？但比如说你进到水果摊卖水果，他可能一眼就知道这个水果怎么甜啊，一眼就知道这个水果哪里种的。因为我有一个朋友，就是他是水果行的老板，他告诉我说啊，这个水果是怎么来的。他可以推销说，会这样子批来的这个水果来源，大概不出那几间，好厉害，像神一样。但就是工作经验里头，他把这样饭店的趣味也带进来了。职人，日本常会讲职人经验给带进来的时候，又跑出个新的趣味。东野就是一个会开发这种趣味的作家，所以他书写秘密，他成功的来源也在于此啊。当然有这些成功来源之外，我们要去问一下热销的秘密。热销是结果，销售是结果，可是销售结果的反应就反映在这张图上面。这张图上面是日文，然后大家可能从远处看不是太清楚。简单讲，新参者的故事就发生在这一区，那我为什么会特别拿这张出来的原因，也就是在于我看，这不是我画的，但我的确这么做过啊。就我看完《新参者》之后，然后就跑去了，真的有这个地方叫人形町，人形町这个地方，东京有这个地方。然后呢，像这边草家屋，第一个故事的主角是，应该是第一话的主角应该是有个女孩子信，就那个渡边谦的女儿信，那个有点肤色黑黑的女孩子的那个在卖鲜贝店的草家屋，真的有这间店。然后我去到那间店的时候呢，老板那边就有贴着那个新参者的海报，然后也贴着江鹤公一郎在这边买东西的照片啊，然后有跑一间店是江鹤公一郎在里面吃拉面的照片，其实阿布关嘛啊，那还看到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太有趣了，为什么呢？因为当你看完新参者之后，你会知道凶器是什么。这次我看过那个新参者的话，如果你记得凶器是什么时候，我是经过一个摊位，会发现哇，这边卖凶器。但他没有明显告诉你，但是旁边就会知道暗示说，如果看过人就知道这边就是凶器就是这个。
这个趣味就整个跑出来啊。那这边呢，像水天宫，它里面故事有讲到说，被害的女性有帮她的孩子去求求生产顺利的水天宫就在这边，然后再拿那个卖的和果子店在哪里？这一整区那边的一个类似像我们那种会有夜市，就办夜市那种委员会、市场委员会他们这一丁的委员会就如实的去整理出说，当初在哪里拍片，做哪些事情。然后演员呢，可能在这边合照，演员在这边有哪些戏码，就这样整个做出来。所以书卖了，日剧卖了，这边也发达了。所以它整个热销的秘密是也来自于说这边的人，那个故事的整个情境，东野要把这样一个写实，他真的到那些地方去把这个运用进来之后，然后我是后来回台湾之后才知道，在这一厅之外。如果各位当初在看《嫌疑犯 X 先生》的时候，一个重要的死亡场景就在这旁边的河堤上。所以东野是这边，他虽然是大阪人，他后来进京了以后，来到东京之后，他是把这边的风土民情都写进去了。而这写进去是不但居民读者觉得有趣，连观光客后来都去。对啊，如果大家上去那个 Google 查，就是查那个人形町，然后查新参者，你会发现有一些旅游部落客就会告诉你说，这边什么地方好去，然后哪些店呢是就是礼拜几所以那个可以去哪里去哪里。所以它这个热销秘密的原因，当然不在于这个商业操作而已，而在于我们是会参与的，我们是会参与的。然后这种参与呢，是一种观光导览的也好，或是因为我参与了故事之后。你进来里头的巷弄，就会感受到，像我那时候在走的时候，就发现，人行町通，它通就是路的意思，这样的一条路，很商业气息。一转到某条巷子之后，就发现这边不一样，有点住宅区，有点居酒屋有一点什么样的气氛？所以原来为什么东野要选到这个地方？那当跟着加贺恭一郎，镜头跟着阿部宽。转进去的时候，那个气氛运镜，你整个故事就开始在脑海里头运转，然后整个故事就开始被带进到东野圭吾的世界当中，而带进去里头所理解到的那举的是另外一部最近现在正在日本上映的《杜鹃鸟的蛋是谁的》，他也把这样一个情境写出来，所以他写的就不是一个实际的区域的地理性质的东西，而是把里面角色日本人的心境这是一个日本的年轻的女性演员，土屋凤太所主演的日剧，她就把这样的心情放进去，所以她会有这样的一个热销秘密。其实简单说以我做出版的经验来说，有些作家会告诉读者你要怎么读小说，有一种上对下你要这样读，我告诉你这件事情。东野圭吾是反过来，是东野圭吾跟你讲这件事情，从你的理解开始进入到这个故事，所以他并不是要你知道什么，而是从你知道的事情再去挖掘，有些事情是你不知道的，所以你自己就可以当名侦探。你要办的不是案子，你要办的来自于你有兴趣来这边走一圈，你有兴趣来去理解小说的人物遭遇到什么，感受到什么。那是从你的最原始的理解、最原始的好奇来去进入的，所以我认为这就是它热销秘密的其中很重要的一项。另外一项就是日本会有所谓的本屋大赏，那个本屋的意思就是书店，本就是书，屋就是那个店铺，本屋大赏，它会由书店的店员去做挑选之后，然后票选出每一年最值得一读的小说，尤其是小说。所以在本屋大赏，虽然东野过去并不是太就是本屋大赏作品，但大概店员也知道有一些书他们希望是借由这个奖项，再让读者多看一眼，或者让读者多知道。所以这样的一个接近于希望能够让更多读者去阅读这件事情，回头来去看东野的另外一部有点半自传作品的，讲他青少年时期的，叫做《当年我们就是一群蠢蛋》。其实要写出，当书店店员在做这件事情，他是站在读者立场去思考贩售书籍
的时候，东野在这部书当中，他想的是，当我还是一个这尤其是他国中、高中、大学出社会前期的一些生活经历，就发现他不是那种含着金汤匙出生的，或者说我就是一个文学世家的作者，不是，他非常素人。他素人到什么呢？我举个例子就是他是大阪人嘛，可是日本的整个出版或是文化的重心是在东京，关东关西先不管讲话的腔调，然后生活的习惯等等都非常不一样，这两个地方是非常不一样。非常不一样之外，原本东野是在大阪上班，据说突然有一天就跑到了东京的出版社，然后就拿了一个包包，然后跟出版社编辑说：“我来东京。”出版社编辑来，他说：“你来东京就出差啦，或者是旅游啊，来东京来东京拜访一下出版社。”他说：“不，我把工作辞了。因为我算一算啊，得了江户川乱步奖的那本书奖金跟版税相加起来，我应该可以在东京不工作，维持最低的水准的住宿、食宿那些通加起来，大概可以撑个2年吧。我相信这2年当中，我可以写出，我可以走上职业作家之路。”那个编辑当场听到没问答，就过去10个有9个作家来，都是想失败回去的，然后很摸摸鼻子的。其实不光作家啦，比如演艺人员啊，然后希望能够来东京逐梦的，真的10个有9个，你必须为一些现实妥协。他想的是，你明明在大阪有不错的工作，其实一边工作一边写，等到你真的写的成熟稳定的畅销了，再转职业作家还不迟。可是那种大概东野圭吾就是一种破釜沉舟。但其实后来他自己描述了，就是当初做了一个非常大胆的决定之后，可是那种大胆决定也使得他一直把很庶民化的、平民化的，那这会让我想起另外一位日本作家叫宫部美信，他就把那种很一般人会遭遇的、会想到的事情写到小说里面，所以那个小说原本读起来就很亲近，它不是一个做作的，不是一个。我常会说为推理而推理的作品，不是，而是你在他的描述当中才会发现，这里面有推理故事，这里面有推理故事。所以这样一个热香秘密，我们回来最后花一点时间因为最后还要留一点 Q&A 让大家来问问题最后来谈到就是推理阅读的秘密。这边就举的是今年少年世界部的一个例子很多人问我说，推理小说阅读的魅力在哪里？因为我从过去到现在读了20几年，快30年的时间，一直在这个圈里头在这个领域当中。然后说实在，台湾出版不是个能够赚钱的工作。那有没有想要当作家呢？有没有想要像也谈一下，因为在座还蛮多家长，有人会讲说，那以后我小孩子当作家好不好？或者是说，当我看到孩子在读推理小说的时候，我该不该为他担心？因为里面写那个很多杀人的方式嘛，哪天在家里会不会怎么样啊，什么之类的。这边就要讲推理小说的魅力在哪里。虽然下一章我会用柯南的本图，但我一直忘不了柯南漫画的第1话，因为柯南原本设定的读者就是小学生。漫画也就算，资本上面的一个静态漫画就算。它在动画的第1话当中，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印象。然后它在动画第1话当中发生命案的现场是在游乐场，云霄飞车，那个画面是坐在云霄飞车上的某个人被切断头，然后鲜血直喷。那个画面真的画出来了，动画画的，然后漫画也画的。小学生小学生看到那个画面的时候，我想说，小学生不会昏倒嘛？那在看，放学回家之后再看电视，不会觉得很惊吓嘛？当场会那种吓得不知所措，不会。而且其实当年看过第1话，很多人大概都已经到30来岁出社会，每个人都觉得说，那个很厉害啊，但没有在心里留下任何阴影所以后来就发现说，到底我们看到了什么？我们在看推理小说的时候看到什么？我们看到是谋杀那一块，血腥的那一块，残忍的那一块，还是名侦探很聪明的那一块，还是被害人很伤心的那一块？然后这几年工作经验告诉我，
读者看到是全部，读者看到是全部，所以那个全部当中，他看到的也不只是推理，他看到的是借由文字、借由图像得到的所有讯息，而这所有讯息当中，他就不会分所谓的理科或文科，或男性或女性，因为很多人说啊，推理这两个字好像很理科嘛，没错了。我认识读推理小说的朋友，或因为做这一份工作而接触到读者，有女性至少占60%以上，文组的也至少占60%以上。所以后来想想，我小时候开始接触到推理小说、推理阅读、推理漫画的时候，那时候还没分组啊，所以不会有一定是理组或是一定是文组的区隔。那很多都是因为上了高中、上了大学、出了社会，开始有的分野啊。那所以这一点为什么会拿这张图作为例子的原因是，很多人是把它当游戏的，解谜游戏杀人事件，某某杀人事件是一个取名的风格一个公式，但多半是把它当成一个游戏，多半是一个趣味的阅读。所以在这个趣味阅读当中，你会因为看到这些而开始去想说，这样我杀人的话就不会被抓到了。但更多朋友跟我讲说错了，就我学着他们杀人就一定会被抓到，不是吗？因为所有轨迹如果就是模仿的漫画、模仿的小说，那看过小说的警察、看过漫画的检察官，不是马上就知道说，这个就是谁干的嘛？就用什么方法，凶手一定是谁嘛？那如果真的想出一个很厉害的轨迹的时候呢，哇，能够超越所有人。先醒醒吧，就是你杀一个人多不值得，因为你把这样厉害的轨迹去写一本小说，卖得跟东野圭吾一样，那更愉快吗？所以这不是我讲的，这不只是我讲，是有些日本的推理作家，然后去跟他们交流的时候，他们就提到这一点的趣味，这种书写的趣味跟读者的对话，才是他们最大的从阅读、从推理里头得到的最大的乐趣。所以这秘密的背后，其实说出来不是什么秘密，而是在于我们在分享、在阅读故事当中，这是故事的秘密，这是故事的秘密。它不只是推理，也甚至说在东野的做法当中，他把推理跟其他东西结合在一起的时候，这是一个日本一个很特别策划的戏剧哈。这个戏剧来自于把东野圭吾零散的短篇小说放在一个所谓的东野圭吾的推理剧场，这是过去在富士电视台有播的一个单元节目啊。那他用每个字、每个汉字去描述那一集那个故事的主题，然后呢，他用一个故事的主述者是他，但其实故事一开始就死掉了，然后他变成像一个幽灵出来，告诉你说我死掉了，然后呢，这个是我的秘书，这我的秘书他有杀害我的，他有杀害我的嫌疑，但其实我秘书有什么样的秘密啊？然后这是我的合伙人，我合伙人也有杀害我的嫌疑，但是他有什么样的秘密？然后那集秘密结束之后，他可能发现说，那应该不是他杀的，因为他有不在场证明。然后那应该不是他杀的，因为他可能有更大的麻烦。然后最后把这些故事通串联在一起，故事。所以东野是一个擅长说故事，因为很多人会误以为他是一个很会设计轨迹、很会设计谜团。那个只是5分钟推理的游戏。你要把一个故事让人从第一页阅读到最后一页。这点我也讲个笑话。这个笑话是通常那种抓凶手的推理小说，读者读不耐烦的时候就往后翻，就看到凶手是谁啊？然后可以放心的回来就开始慢慢看。所以东野就写了好几本，最后没告诉你凶手是谁的故事。他故事就停在某个地方，然后他那个企划案就是我所有的东西都已经讲了，所以书名叫做《谁杀了他》我杀了谁，类似这样的书。他用一个，如果你想要知道凶手是谁在看故事的话，我偏偏不这么做一个调皮的做法。但你故事还是看得下去哦，你书还是愿意看得完。不是因为你不知道这件事情，即便你知道这件事情的，你可能听朋友说，像 PTT 看到有人这样的回复，大家开始在猜凶手是谁的时候，或是你就因为买了书，然后翻到后面，竟然没有告诉我凶手是谁，你还是愿意把它读完的原因在于，东野会说故事，说故事的那种曲折、那种趣味，
在他的作品当中，才是真正的他能够成为吉米杂货店店长，在这几年那么的风光哈，那么的引人注目，然后今天能够吸引大家来这边听我讲吉米杂货店秘密的最主要原因。OK， 那我今天介绍你就介绍到这边，最后留个10分钟时间让大家针对今天的主题，或是对推理小说有没有什么样的提问，这个可以有个短暂的互动。